1月3号，南非的支线航空公司空中连接航空旗下的一架捷流41在接近威尼斯矿时，一只鸟突然撞击到飞机的右侧螺旋桨上，猛烈的撞击直接撞碎了螺旋桨，导致桨叶分离，击穿了客机的机身，甚至对客舱内部造成损坏。值得庆幸的是飞机安全降落在机场。飞机虽然受损，但内部受损区域并没有乘客乘坐。大家好，我是钱世军，今天和大家聊一聊空中惊魂。南非一架涡桨客机遭遇鸟击，螺旋桨叶片解体并刺穿机身。那我们看一只鸟在空中威力有多大，能击碎客机的螺旋桨。鸟击最常发生的是在飞机起飞或着陆阶段，尤其在低空空域，其中有90%的鸟击发生在机场或机场附近，而撞击的重灾区位于机翼前缘、鼻锥、发动机整流罩、螺旋桨、驾驶舱的风挡玻璃等。鸟击造成的危害取决于鸟的重量和撞击点的速度差及方向，冲击的能量随速度差的平方而增加。一只体重5公斤的鸟以275公里每小时的相对速度移动，其能量大约相当于一只体重100公斤的鸟从15米的高度落下的能量。鸟击客机事件当中最著名的当属2009年1月15号的全美航空1549号航班。当时一架空客 A320 准备从纽约市的拉瓜迪亚机场飞往夏洛特道格拉斯国际机场，可以起飞不久便遭遇加拿大黑雁鸟击，导致客机2台发动机停车，飞机完全失去动力。飞行员在确认无法飞抵任何机场以后，决定迫降在哈丁河道中。奇迹的是，客机上155人全数生还，后来还拍成一部12的机长。涉事的是一架机龄26年的英国航空航天捷流41涡桨螺旋桨飞机，注册号为 ZSN2G。它在1995年交付予空中连接航空公司，该机配备29个座椅，采用全经济舱布局的1加2式结构。捷流41的机身增加了4.9米，机身采用全新设计，机翼增加了宽度，并重新设计了副翼和襟翼。工程师设计了更大的翼跟整流罩，提供了更多的行李容量。其搭载2具霍尼韦尔 TPE341涡桨发动机，每台能提供1650马力动力。捷流41最大的起飞重量为10.8吨，最大速度为295节，约合546公里每小时，航程为1433公里，最高升限为7900米，着陆跑道为1280米。捷流41搭载的 MT Popular 叶片，这是一种天然复合叶片，从1928年便开始在德国进行生产了。MT 天然复合材料经过严格的测试，它能产生比其他材料更低的振动和更好的阻尼，而且具备更大的离地间隙。2011年 GS41 被 SACACAA 授予 MT Purpose 的 STC 认证。